哦，看到了那个楼，我们创客中心那个楼，一个半径是不是那个？不是这个，这是创客中心啊，这就是创客中心啊。对啊，不是吧？这绝对是不是把头拧下来？谁头拧下来？把我和他的头，我们俩的头一起拧下来。绝对是这儿，我天天看这窗外的风景。兄弟，头要拧下来了，这个是青岛电力公司。开始了，来。哇，他凭什么长得这么像啊？来下头，模仿。他长得也太像了，我们那个楼。哎，你看上面写着创客中心，右上角。哦，就是那边。就是那个，可以，头保住了，头保住了。捡了两颗头。哇，大门。以前有这个大门吗？哎，以前没这个楼吧？怎么没有这个楼？我们还在这儿路过。我第一次跟姚琛相遇就是在出这个门的车上，是吗？当时一起录了什么东西回去，然后他说：“哎，你重庆的？”我说：“哎，对头，我也重庆的，有好多重庆的，还有周震南和姚。”然后当时一想，万一跟我对话的这个人就是姚琛怎么办？我就没说还有姚琛。他说：“对头，对头。”当时完全不知道他是谁。我发现大家最近讲这个冷笑话真的是，刚刚那个谁不加狄威龙是谁？我说不加什么什么，然后他们说不加啥？我说什么都不加，然后他们不加狄威龙，然后姚琛就在那狄威龙是啥？狄威龙，狄威做的龙。哎，晚上讲鬼故事的话，我们要关灯讲还是开灯讲？必须关灯讲。必须关灯讲。哎呦，关灯讲有点太刺激了。然后拿手机，每个人自己上面打个光。关灯讲刚好让他们买那小太阳了。我们去那个融创拿一个小灯。没有，那个小太阳有光亮的，就刚好照在脸上是黄光。这小太阳干嘛呀？不然太冷，怕明天都感冒。空调不行的，你相信我。我觉得咱那个被子还是得捅一捅啊，那个晚上抢被子抢起来。会着凉啊！杯子十一个，一人一桶啊。来，这是谁打来？哎，那个咱们那乘风破浪的人乘风破浪的啊，对，第一句是啥？每天都不曾遇到那就是壮举，那就在继续。我他的破里破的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季节的好窗我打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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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爱情的爱，哦耶！给我朋友可以吗？飞舞起来，初心被铺满一路的倔强。被打败了，咱们。披着眼泪着热泪在我肩上。我可疯，我们都可疯。去的正前方是天空的方向，我在狂奔 ，to the top。趁热血震动时 ，higher，to the top。用无限去坚持 ，carry now，carry now， 无休止。少年的热血和青春的事，刚刚才开始。Fly high, yeah, to the top. 齐了吗？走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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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要去哪里啊？你要去哪里啊？磊哥，我觉得你不需要这个喇叭，都可以发出这样的音量。妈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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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出发的状态啊！待会儿我们看一下，待会儿收工的状态。收，冰箱，空调，收音机，电脑 ，iPhone， 哪里买？三星，彩电，苹果。收，冰箱，空调，凉皮，凉面，凉皮儿，哪里买？你看这是北方的啊，你在北方了，这跟我们不一样了。北方不是，北方不是这个，北方是啥？
北方是小脚撇子可以拉罐的，小脚撇子可以拉罐的。你不行，野哥来听，野哥来，野哥来一个，民间艺人啊。哎呀，小脚撇子可以拉罐的。收酒瓶子片一拉罐，收酒瓶，酒瓶，酒瓶儿只可以拉罐。谁在酒皮？莫家子嘞，穷菜都。这个都有，这个都有。你来一个，我不会。蟑螂药，蚂蚁药，老鼠药，还有什么东西？你这个也有，你这个也有。对啊，就是一般他这个是。不往高唱的，就是在低音，这是低的。蟑螂药，对，蚂蚁药，老鼠药，两块两块，全场两块，两块钱你买不到吃亏，两块钱你买不到上当。长抛、短抛、无人机，甩麦甩麦。